要请教青黄，我们刚刚讲说哈，被扣了扣到底有鬼不？哈，其实有一个这个实名警，他把他的。他把他的一个论理出来告诉你说，不管是卖八块钱呐、啊，有人就讲说我一盒买五十个啊，平均一个有人说一块多嘛，不到三块钱。那以他的认为是说，这种人不是恶意的带风向，就是你完全没有成本概念。比方说超商的经营的人力成本不一样，好，比方说过年期间你的成本不一样，还有比方说呢，批发跟零售价格黑起波赶快嘞，所以他认为说，怎么会有人这个时候在炒作八块钱、六块钱，不可思议。那我们看到很多国外的例子，惊死人，嘿，唔该就个鬼对不？对，因为我们要先讲清楚，因为刚刚实名经讲的是说，哦，口罩的价格，哦，你有六块钱，有八块钱，因为在过年跟没过年有差别，但是请各位要再去注意一个状况，叫做有疫情跟没疫情，全世界的口罩价格都有差别。为什么？因为全世界的口罩出口最大的国家，第一名叫中国，第二名叫印度。那你现在看到什么呢？你看到武汉肺炎的疫情蔓延到全世界各个国家，一个接一个的沦陷，出现灾情。所以你想想看，其他的国家的人看到刚没惊啊，哎惊嘛，那会怕的时候想不想买口罩？想啊。所以你看到现在第一件要讲清楚的事情是，全世界很多国家都出现第一口罩涨价，第二口罩买不到的状况。像在日本、在韩国、在香港、在澳洲，跟在一些其他的国家都出现什么呢？口罩要么买不到，要么口罩价格大涨的情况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很简单，全世界口罩出口最大的国家叫做中国，中国现在告诉你说我自己有疫情，那所以呢我口罩不出口了，那所以最大的国家断掉了。第二个，口罩的出口最大国家叫做印度，抱歉，印度在昨天跟今天，印度也宣布说他们的口罩也不出口，因为他们看到疫情现在延烧得很严重。好了，全世界产能最大的两个国家，中国加印度都不出口，你现在叫其他国家现在去哪里调口罩？我不知道范范跟大小 S 有没有什么意见要？所以他们现在只剩下自己本地可能有些工厂可以生产，但量一定远远不够嘛。所以我们看看其他国家的状况，比如说像现在网友有在分享这个，各位可以看这个图上面，这个是澳洲的价格，澳洲的价格左边这个是一般外科口罩的价格。那你看它上面的标价，这个大概一盒台币是8000块左右。8000块，你心头干嘛穿？你偷了买穿几天吗？那你再去看医护人员要用的 N95 的价格，这 N95 的价格上面跟你标明叫什么呢？叫37.99，就38块啦。38块澳币折合台币一个是多少钱？这一个折合台币760块。你跳了你买惊啊！那这个是澳洲的价格啊，所以你看到国外的价格的时候，只有他们这么夸张吗？也没有啊。我们再给各位看一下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是香港的价格啊，香港的旺角这些地方，哎，抢的比较凶，也是卖这个价格。这个是 N95 哦，一个80块港币啊，80块港币折合台币大概也要300-400块左右啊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其他的几个地方你都看到口罩价格在狂涨，那更不用说前几天还有什么呢？日本人怎么样呢？他的公众人物抛出自己买到的口罩价格，过去台湾的口罩出口很大宗是出口给谁？我们是出口给日本，那结果我们现在也不出口啦，现在日本也买不到口罩啊，所以日本人现在买到的口罩呢，价格也很高，所以你会发现在各个国家口罩价格都是一直涨。好，那我们讲回来，今天你在看这价格的时候呢，这个只有这几个国家涨吗？中国的有没有涨？中国有啊，口罩生产最大的国家，自己买口罩价格照样涨。所以我们看的是什么呢？你看那个是北京自己的新闻哦，北京日报发的新闻说，他们看 N95 口罩的价格呢，有人在囤货，囤货到一个价格涨到折合台币 N95 要365台币。这个是北京日报自己讲的，说有人在囤货，有人在哄抬价格，这个是中国现在的状况。所以你回过头来看，我们台湾不管是卖一个台币8块钱，一个台币6块钱，请问相对起来是便宜还是贵？然后再回过头来讲，我们今天看到政府哈，他在铺货的通路是哪里？那个叫便利商店。政府的处理方式是上货到超商的通路，因为大家都会去接触到。那超商本身有没有作业成本？有啊，人家本身里面我们曾经讲过嘛，过那个过年的时候加班费你要不要算人家？物流的司机要不要算人家？那个都要算人家嘛。那然后货运出去的钱，那个车子在调动要不要算油钱？那个都要摊提在里面。所以你会发现，我们本来在超商就算买到的这个口罩的价格，哎，晚来告小啊，所以本来在超商可以买到的两个18块，一个高扣，啊，你起码买八扣，看我就贵。
没有吧？现在是六块钱哦。你是在超商，你不能都拿批发价或是拿药局通路来比价格，哎，现在是非常时期，非常时期处理疫情，所以你要让尽量多数的人怎么样呢？他可以接触得到嘛？所以你在比较这些价格的时候，你都会发现，哎，怎么看这以价格来说都没有比较贵，或者说它价格很平价。周末晚间九点，敬请锁定《政治到了周末版》。